做我女朋友吧。再等雨天，等下个季节。嗯，我也送你一个无价之宝，这个是我刚刚从水里捡的。传说只要在暗夜彩虹出现的时候，把水里捡的石头带回家，神明就会带走你的病痛。病痛？嗯，堂堂一个副教授，坊间传闻张口就来，是不是真的？你不信啊？不信的话，就扔掉了。哎，别！哎，嗯。苏维安，新年的那个吻，你就这么着急还吗？严肃刻板的你，油嘴滑舌的你，到底哪个才是你？严肃刻板的我和油嘴滑舌的我，你更喜欢哪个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只要是我，你都喜欢。我才没有呢。